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令诱不入使命，笔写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日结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真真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议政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语，余欲殆尽。无允则昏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，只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恋发言行。是切或戳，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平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汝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易灾成祥。敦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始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庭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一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灾勿辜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坐在中原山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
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伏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远显化在古空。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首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名任之庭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
回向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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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燃师、各位贤贤后学导读到这里，感恩，谢谢。谢谢丽香姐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贤贤们一起诵经哦。晚安。感谢组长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点传师慈悲，各点传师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贤贤、各位讲师们，大家晚安。陈领任晚安。